在新家打了1个月的地铺，终于把床等来了，在床边等了他好久。正赶上电梯维护，师傅居然直接给扛上来了，真是好事多磨呀！赶快拆开看看实物，胡桃木这细腻的质感，真是一眼就爱住了。床头软包是杏色棉麻材质的，搭配波浪造型，复古感满满。床头床脚圆乎乎的小柱子，既复古又有点可爱。准备就绪开始安装了，连师傅都夸我买的好，实木很有分量。颜值也高，价格还比实体店便宜不少。排骨架我选了榉木的，不仅坚固，静音效果也好。最后用螺丝固定好，安装完毕，整个房间都变得温柔了。这复古又高级的氛围感，简直是为奶油中古风量身定做的。恭喜我们的小家，软装进度又进一步了。